买暴走周边，上暴走旗舰店。好，推算了，推算了。什么这么多推算？你化妆，我给你念啊。一细心民警将嫌疑人可爱自拍作为手机屏保，果然某天走路时一眼认出了嫌疑人。这说明了什么呀？念念不忘，必有回响。前段时间，重庆宣布将编程课正式加入中小学日常课程，三年级就要开始学。小学就学编程，太惨。你别说，我已经有画面了。其实我觉得压力也没那么大。有位心善的老爷爷为防止孩子落井，沿街编织网。你看那，看到没？这就是中国版的蜘蛛侠，普通人中的超级英雄。他可能不知道啥是佩奇，但翟博士应该知道啥是织网了。因拉不来客人，某莆田系医院领导将员工打骨折。然后这样就有客人了呗。哎，你这个思路可以啊。但是啊，还是希望大家多去正规的公立医院。某保险公司例会，大姐安慰没完成任务的小妹妹。亲爱的小妹妹，请你不能不能哭泣，你在家再烂的我会带你带你回去。本来已经满腹委屈的小妹妹终于是哭出了声。小子可以啊。四名夫妻同时接受复明手术，双双恢复光明，然后在病房里对视一笑，当场离婚。怎么会爱上了他？还不是因为眼下。那什么，下次你来写稿好不好？哎，后面那个编剧你上来，你来化妆啊，来换一换。我玩的还不如化妆师溜，快点。来了来了来了。女子深夜打车想用身体支付，因太丑被拒。这一次，滴滴终于守住了底线。不过还是希望加强一下监管。哎，不错不错，你也去当编剧吧。一共除了你就我们两个人，又当编剧，又当化妆师，还要当演员，还每月提名轮岗，能不能再招点人？开拍了，开拍了，太好了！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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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呀！欢迎收看《大世界》，《流浪地球》的热议让很多的网友欢欣鼓舞啊！因为中国的科幻，哎，我头发呢？因为中国的科幻片又成熟了一大步，电影工业也成熟了一大步，这种心情很容易理解。想想看，去年火的还是宫斗剧呢啊！近些年宫斗剧多到什么程度啊？这么说吧，清朝皇帝不够用了，大清一共就十个皇帝啊，撑起了几百部清宫戏。吵来吵去啊，妃子加起来可能有几十万，你让清朝皇帝怎么想啊？可能当年都后悔入关呢。清宫戏真的是太多了，以后谁再想拍能不能摇号啊？尤其是康熙、乾隆这种热门皇帝，摇几年拍一部吧。因为观众早就糊涂了啊，同样是令妃，《还珠格格》里面呢还是圣母白莲花呢，到《延禧攻略》里面就摇身一变成了杀伐果断的女主角。然后《如懿传》里面，哎，又变成了一个心机大反派。只要是再急就管好父亲，我有的是法子对付他。人家漫威搞了个漫威宇宙，这大清都搞出清宫平行宇宙了。比如去年最火的《延禧攻略》，制作很精良，但剧情呢实在是，主角身边全是猪队友啊！一个这个孔雀羽线把人头送了，小嬷嬷你要相信我，一把小剪刀。又把人头送了，主人公带不动啊，所以魏璎珞又名长春宫妃肯。认识这个字吗？不认识。不仅队友猪，主角光环也很 bug。身为宫女，站在皇上皇妃面前讲话，居然没有人打断的呀，全部安安静静的听着的呀，开挂了吧？到后面更夸张，宫女连贵妃和亲王都能扳倒，开挂实锤了。奴才刚出门就遇见了怡亲王。说什么了？东班我牛逼。开
这就已经很不对了。后面找玉太妃报仇的剧情更是天雷滚滚，是真的天雷滚滚哈！雷公在上，请您听清楚。不听。雷公在上，严惩恶人。不成。我充钱了。早说嘛。这类宫斗戏还有一个 bug， 也不知道为什么皇上最后都会宠一个人，这不就是绝地求生吗？空投100个刚进宫的宫女，各自啊选一个房子发育，然后互相打啊，到最后只有一个人成功见到皇上，吃鸡，简直就是后宫类沙盒生存游戏嘛！你已进入刺激战场，加油，特种兵！璎珞，你快过来，我这里有物资，我今天就得让你知道什么叫体统。不要怂，一起上。有网友说，这些宫斗剧开创了新的文体类型，叫玛丽爽，就是虽然挺好看，但总觉得缺点精神内涵，像宫廷版的网络爽文有没有？为此呢，我们连线了一位相关的从业人员啊。哦，主持人你好。哎，你好。嗯，有些网友评论到，去年的一些宫斗剧缺乏内涵，是女版的网络爽文，对此您怎么看呢？我不支持这种观点，因为我们的编剧呢都是属于行内的顶尖水平了，而且剧情也是经过深思熟虑，富含精神内核的。你仔细想一想，《延禧攻略》里姐姐被人所害，妹妹能够进宫报仇，还能当上贵妃帮父亲升官，这就是二胎的好处呀。所以开放二胎，人人受益啊。啊，再比如《如懿传》，从小跟皇上青梅竹马，却没有落得个好下场，这就是在宣传早恋的危害。很多年轻男女的心智还不成熟，就过早的恋爱结婚，就特别容易导致家庭的惨剧嘛。啊，哈哈，啊，真能硬凹啊。嗯，想加点正能量是好的，也得走点心嘛。哎，对了，那仇人随便就被雷劈死了，那这个怎么解释啊？完全没有科学道理嘛。其实呢，魏璎珞是一位隐姓埋名的清朝物理学家。魏璎珞得宠大概是在1737年，他召唤雷霆劈死太妃，而1753年，美国科学家富兰克林才发明了风筝实验嘛。这说明了什么呀？说明了魏璎珞将人类利用闪电的历史提前了20年吗？他就是中国，不对，应该这么说，富兰克林是美国的魏璎珞。这是，哎，我实在是编不下去了。所以说，宫廷剧不能只有宫斗。尤其很多宫斗剧，几个娘娘斗来斗去也就罢了，还互相安插贴身侍女到对方身边，这又是干什么？拍《无间道》吗？她是一名刚入宫的宫女，却被迫成为一名卧底。5年前，我刚入宫。太后说我是一入宫墙万古枯，可是我不相信，你们都是刚进宫的小宫女，底子最干净。祝各位在长春宫一帆风顺，干杯吧，各位娘娘。 Yes, madam。 而她，则是她命中的宿敌。27149，请解除枇杷新液的化学成分。报告长官，乌苏酸、羟基果酸还有羟基果酸甲酯。我就说他是最适合去储秀宫当卧底的。是命运让他们在这深宫相遇，卷入这一桩桩的无间宫斗。说好3年，3年又3年，已经10年了，老大，我都已经发育成储秀宫的大宫女了。哇哦！放心，干完这票就退休。储秀宫什么时候进货？这周。
他们要买毒酒，害你肚子里的孩子。然而命运却又一次将他推入深渊。又一次上演阴谋，给其他牌子做点手脚。暗战，报告娘娘，长春公主被今晚身亡，全体行动，执行 D 计划。背叛。还有悬梁，皇上，你的阿哥呢？无间宫斗即将上映，让你知道什么才是真的秀。这三阳开泰呀，秀的真是极好，皇后娘娘见了肯定喜欢。喜羊羊美羊羊，懒羊羊沸羊羊，慢羊羊从牵手成功到老夫老妻，善解人意啊，常被男人用来称赞女性。我想是因为女人们知道自己永远也不可能被男人真正理解啊。其实男女呢，在争吵之前呢，应该多换位思考，了解一下对方。比如很多男人就不知道，有些妹子在每个月那几天会痛成什么样子啊。三八妇女节就要到了，让我们用这首歌告诉你。寒流浸不齐，吐寒泪然也被尿奶，大贤也正该通则礼，连枝也算血光之财，姨妈总被公子信赖，姨妈不来害怕生财，姨妈来我通道高大，这种痛难养不明白，干过被沉默滚开，干过被打遍只有残，想快了可真值得，像无尽在肚里拍成冷散，像哪吒白头大鼻脑残疼断，像二营长在谷底发射炮弹，像德光和苏人在下面而战，大脑一般因他没有他有苦平断，心痛痛好奇听纷纷说成，一乱乱方法有个血已开成，断断做做的痛后背过的更反常，像哪吒在头压比脑筋头断，像二营长在谷底发射炮弹，像德光和苏人在下面而战，大刀一般因他没有他有苦平断，心痛痛好奇听纷纷说成，一乱乱方法有个血已口传，断断做做的痛后背过的更反常，躺在家里继续听戏，痛到零钱更尽压制，懒又话等车锁试试，唔开我不是想我事，你问懒人根本不懂，多喝热水抹点口用，我到入边波涛汹涌，山下大坝正在发聋，是谁在使用真传，谁在用大胆去告白，等过像爱了一转，
想不安在头牙并非到乱尘，想他人在我体内似曾重生，想金刚在体内单挑波西拉，想容我魔化回应分心人法，引出二十几个他一起来把我杀，像太平洋孤岛透过山喷发，想无人去杀我原子弹爆炸，这种同一两句根本说不清懂吗，想招魂在我体内似曾重生，想金刚在体内单挑波西拉，想容回应分心人法，引出二十几个他一起来把我杀，像太平洋孤岛透过山喷发，像无人去杀我原子弹爆炸，这种同一两句根本说不清懂吗，好，又到了速动环节，哇，我们一起来练一下听力哈，看看有哪些小伙伴口齿不清，来，哥哥你好，我是一名大三的学生，上个学期期末考试，我和一位室友坐在前后座，然后我跟他说这次考试靠你了，他说没事没事，肯定能过的，考试的时候我喊了他三遍，他都没搭理我，最后考试挂科了。我觉得平时对他挺好的。他为什么要这样子对我？那我要不要继续跟他来往了？哎呀，这也太过分了，千万不能跟这样的人再来往了。啊，这个话是对你朋友说的。啊，这位同学的舍友，你听到了吗？作弊是一种不好的行为，大家千万不要效仿哈。我是一个高二的理科生，我在高一的时候一直暗恋一个女生，但是分科的时候她选了文科，就一直有联系，关系还不错，但是在情人节的这一天我知道她有了男朋友，我不知道我该怎么办，是应该静下心来好好学习了吗？如果你能念到我这一条，我一定把名牌大学的录取书发给你。好，我读到了你的这一条啊，记得不要到付哦。累啊累啊累啊累累累啊累累累。人类的本质是什么？大头子变态。我现在我是一个学生党，正在写作业。那么呢，我的表弟今年三岁，他一直在旁边骚扰我，就是到本子上甚至滑乱滑，然后一直在烦我，我很烦。然后就是我可以揍他吧？请问我揍他之后呢，这个合乎伦理，也就是说合乎这个道德吗？你现在要怎么样？我不知道。我只知道他长大了你就打不过他了。以后我要考验了，我想知道咋样提高自己的自制力了。这个自制力确实是非常重要的。你看比如我的自制力呢就非常好，是吧？为了减肥呢我非常的坚持，是吧？然后我就能越来越瘦。另外呀，等你有了这个自制力啊，记得要坚持啊，千万不要去报考那个什么那个播音主持专业啊。你好，有句话我一直都想对你说，那就是替我向旁白君表白，阿里嘎多。旁白君我爱你。老王，我跟你说，我觉得世界上最好吃的东西就是西红柿炒鱼蛋，如果你不这么认为的话，那一定是还没吃过我炒的，哈哈哈。是吧？西红柿炒驴蛋那我确实没有吃过啊，我口味蛋吃不惯啊，走。我想把你吃了。我你就不要吃了嘛，你可以联系一下刚刚那个西红柿炒驴蛋，好吧？好。王大头哥哥好，
我是一名初三的学生，我们全班除了我都在玩抖音，只有我在玩 B 站，但他们都觉得我很 low， 不和我说话聊天，我感觉很孤单，没有朋友可以说话，我该怎么办？求扎头哥哥抱。你们班就没有人玩教材的吗？